好，欢迎回来，新闻大白话。我们马上来关注一下哦，这个北约啊，这一次这个对于拜登来说至关重要，他想要在这边展现他还是能够继续选下一任的美国总统啊。可是没想到呢，这些盟友国可能都已经对他好像是不是不看好了，对他嫌恶的这种态势都已经摆在脸上，摆在这个跟他的相处之上。首先来看一下，因为拜登峰会的时候大迟到，全场干等40分钟。那意大利的总理就是这个年轻的梅洛尼啊，被人家拍到说，哎呦，这个翻了白眼，还连续翻了2趟，还嘟着嘴，然后翻着白眼翻了2趟，真的是觉得受不了，就大概是这样的一个神情哦。摆给拜登看的，所以我们《纽约时报》他们就拍到了这样的一个画面，说各国领袖只好干等啊。那这个梅洛尼的表情明显不耐，他先是指了一下手腕，表示自己没有戴手表，然后后来还翻了2回白眼哦。那拜登还想要跟新任的这个英国首相握手，结果也被拍到这一幕尴尬，他手就这样子握在那一边，手就这样伸出去要向施凯尔，那施凯尔就没有理他，就被无视了。然后结果拜登就态度强硬。说把手给我，老兄。为什么会有口音呢？我也不知道，就模仿起来突然带了口音。然后施凯尔，我觉得他可能也是情有可原啦，因为拜登常常会空气握，我们不知道他是到底要跟空气，还是要跟我们握手，可能他就有点迟疑了一下。那再来呢，拜登介绍泽伦斯基的时候呢，又喊错人名，还喊到一个最不该喊的，我们来听听。I want to hand it over to the president of Ukraine, who has as much courage as he has determination. Ladies and gentlemen, President Putin. President Putin. We're going to beat President Putin. President Zelensky. I'm so focused on beating Putin, we got to worry about it. Anyway, Mr. President. I'm better. 对，幸亏他是喜剧演员，还可以接得了这个梗呢。他还说：“哎呀，我是比父亲好多了呀！”还幸亏这个他发挥他原本老本行的一个机智哦，要把这个场面给化解了一下，不然真的是尴尬透了这样的一个场面。好，再来我们看一下，明明是这个俄乌战争哦，可是北约现在就讲说，哎，好一副那个中国大陆挑起了俄乌战争了，已经你如果没有一路这样看下来，你真的都被美国给带走，节奏给带走，好像就中国大陆挑起了这场俄乌战争吗？他说他现在正在跟习近平打交道，但是目前没有好理由来跟普京对话，好像一副是大陆去打乌克兰了。现在整体来说，北约峰会好像变得这样很奇怪的一个态势哦。那看起来呢，就反正这个普京他没找到好理由去跟他说话，那可能他刚刚也喊了普京嘛，是不是他太想跟普京讲话了，所以把泽伦斯基都喊成了普京？那再来我们看一下北约宣言哦，他们现在最主要就是要瞄准中国大陆哦，就说都是你害的，你帮助了俄罗斯侵略乌克兰，已经现在这个罪名扣到这么高哦，然后还拉了这个日本、韩国、纽澳啊，就是开始要印太4国 IP4 纳入其中，现在已经好像没有在讲跨的了，就已经变 IP4 又一个新的名词出现。那北约他们是要公开谴责中国大陆是不是为俄罗斯提供军事支持哦，所以就是幕后推手推着俄罗斯去侵略乌克兰呢，这简直是这个扭曲了事实嘛。那所以中方就讲说不要煽动对抗。中国大陆驻欧盟的使团抨击北约就是华盛顿峰会宣言通篇充斥着冷战思维，还有好战言论，涉华言论充满着挑衅、谎言、煽动跟抹黑。所以我们看到中国大陆的外交部发言人林健就讲说中国外交部批评北约在毫无证据的情况之下散播美国所捏造的虚假讯息毫无理由，用心险恶。我们刚刚也有讲了，就怎么好像已经变成是中国大陆推着俄罗斯去侵略乌克兰，这简直是匪夷所思嘛。那布林肯还讲说对，你们就是一直用武器中国制造驻俄，所以才会有这么多的这样子武器给这个俄罗斯去打乌克兰那林健就回应反对美方在没有任何证据情况之下，在讲说中方支持俄罗斯的国防。那其实乌克兰摧毁的俄罗斯装备95%的关键零件是来自于西方，俄制的武器72%的零件是来自于美国，甚至呢，西方跟俄罗斯去年的贸易额还高达了4.2兆新台币所以匈牙利
利现在出来讲话，因为匈牙利现在扮演的好像这个在欧盟里面这个轮值国嘛，那轮值主席，那所以他们讲说，匈牙利不会支持北约成为反中集团，绝对不会任其这么做的。明明是一场俄乌战，结果现在北约却怪中国，这是怎么回事啊？那现在好像理所当然了，因为他们已经把这个故事改编了，所以是中国害的。那他们现在就讲说，那我们从2026开始这个剧情还没演完，还说要到德国去部署长程飞弹。他们在联合声明发表就说，接下来这个长程飞弹的火力展现北约对于欧洲防御的承诺。这武器包含了 SM-6 飞弹，还有战斧巡弋飞弹，以及高超音速武器，这些武器的射程比起欧洲的武器还要来得更远，所以真的有人看清楚说了一句实话，这是哥伦比亚大学的美国经济学者萨克斯教授，他就讲说，其实你这整篇看下来，你会觉得中国大陆讨论的都是和平，美国都在讨论战争。我们来听一下。The Nishan Forum is a meeting for world peace. And it is sobering for us to know that as we meet here, yearning for peace, halfway around the world, in Washington, is a meeting for war. It is the NATO meeting. 好，我们马上来问一下亮哥怎么看？其实这是北约的峰会，更多人把它理解为是帮拜登的造势会了。因为共和党的大会即将召开嘛，那拜登想要利用一个国际的盛会在华盛顿那可以做个秀，然后凸显他跟共和党的差别，然后也一方面证明自己没有问题那很不幸。后来的媒体焦点都在他的失言上面，因为他把泽伦斯基讲成普京，因为这个实在太惊人了啦。那刚刚又发生一个，他把贺锦丽叫成川普，他到底在哪个时空？他比较记得他的敌人，他不太记得他的朋友，对不对？是不是这样解释？那怎么没有把岸田叫成习近平？这个。坦白说，这个北约的峰会有点尴尬啦，因为他大部分的领导人可能都即将卸任，可能都会落选聚了个寂寞。比如说拜登很可能会落选那英国那个史凯默才刚当选，对，那他是人权律师出身的，对外交并不熟那法国现在正在分怎么跟极左联盟来分政权，对不对？德国明年9月大选。没有人认为肖兹能够连任岸田民调现在跌到低于20%，大家都认为他9月会下台。尹锡悦国会刚大败，对，所以也没有人认为他有足够的力量。是不是风水不好？所以坦白讲，这里面然后那个加拿大那个杜鲁道也注定要落选。所以你看这里面真的反而是摆鬼脸的 Meloni 是最有实力的他真的是最有实力的那还有一个有实力的人决定不去叫澳大利亚总理，他也是刚当选，对不对？所以你去看嘛，来的都是摇摇欲坠的。那你又做了那么一个强硬的声明，然后你美国如果是川普当选，感觉又不会那么强调民主同盟，或者是北约的角色，更强调美国优先嘛。所以我觉得大家就是凑合啦。反正是美国的大面子那大家让拜登有个机会做秀了，大概就这样。像谢师宴的感觉，大家要散会了。来问一下赖老师，我个人倒觉得说，这次拜登是有点故意迟到的了，因为这是一种策略上的应用也就是说，迟到才代表他是老大，他是大国领袖。所以你看，这个北约32个国家，再加上邀请来的日本、韩国等所有人都在那边等他。然后一等了快1个小时，已经等40分钟，所以他才是老大，所有人都要乖乖在那边等我。我觉得这有点故意的。其实这个策略在过去普丁是最常用的。普丁是大家都知道他是一个持刀大王可是普丁碰到有一个国家的元首从来不敢，那就是习近平，他从来不敢迟到。在更早以前也曾经谁常用呢？就是密特朗总统。密特朗总统在过去在欧洲，他也是最常用，就是迟到。尤其对美国的总统来的时候，他跟他见面通常都是会迟到的，故意的。
还有一个谁用过呢？就是2014年的时候，美国的国务卿克里在见王毅的时候，那时候在东盟外长会议的时候，他要会见王毅，他也故意迟到，结果他当场踢到铁板。对，他迟到碰到王毅的时候，王毅就当着全世界的记者面，就直接把这个克里教训一顿。他说，准时是文明人最基本的礼貌跟态度。如果一个都没有办法准时的人，就不配当文明人。你想想看，这个损的贬的有多重？从此以后，美国的国务卿跟王毅见面的时候，还没有人敢迟到，还提早了。还提早因为这个就是什么？这个就是对于迟到的要有办法啊。但是意大利的女生啊，这位领导人，她只能翻翻白脸、嘟嘟嘴啊，那么弄得可爱的样子。刚刚亮亮还被蒙到，这样的，好喜欢这样的哈。但是我们的意思就是说，也不过敢这样子而已。但是如果他们敢直接说，文明人是不应该要迟到的，迟到的就不是文明人，那这个倒是真的有国家元首的气势哦。可是很明显的，这些国家确实他们是小老弟。美国还真的是北约的盟国。我认为这次北约的峰会在针对中国大陆，其实大陆应该要告诉北约，告诉全世界，大陆如果支持俄罗斯军事行动的话，那今天的战争就不会只是这个样子。我觉得这个就是这么简单，一句话就回去了。对，我如果支持俄罗斯打俄乌战争的话，这战争早结束了。战争早就结束了。好，来问一下永平姐。事实上，现在拜登呢跟北约这样子的一场秀呢，确实感觉上好像有一点，人快要溺水的时候，赶快去抓一个救生圈的那种感觉。因为第一个，他这次的姿态很强硬，特别要把那个中国大陆卷进来呢，其实事前拜登政府是有预告的。好，那这个预告其实都要去对付美国现在甚嚣尘上啊，很多的外交军事战略专家呢，不断的都在批评拜登政府当时呢，等于有一点推波助澜，乌克兰去挑战俄罗斯的底线，因而爆发了俄乌战争呢，都认为这个拜登政府可能是处置不当，因为他们都不断的论述说，对美国来讲呢，最大的噩梦就是把俄罗斯跟中国绑在一起啊，两个人送作堆。那现在我们看到这次北约的做法，他就是刻意的他就是告诉大家说，你们说我错了，我就要把他们打得更是一体啊，中俄更是一体，甚至呢把这个中国卷入俄罗斯战争啊！你今天你谴责俄罗斯战争的人，你除了谴责俄罗斯，你还要谴责中国啊！他的等于意思就是要故意这样子来进行挑衅，可是故意进行挑衅跟事实不符合啊，对不对？中国大陆不是也讲了吗？你的那个乌克兰被摧毁的装备95%的零件来自西方啊，对不对？俄罗斯跟西方去年的贸易额还高达4.2兆新台币啊，那你全部的证明都摆在这里，你今天这样子做，到底有何证据？那只是让这个局势更恶化，所以才会有像在美国影响力非常大的这位这个经济学家Jeffrey Sachs。他呢是哥伦比亚的教授，但是他的经历非常完整，他还做过联合国秘书长潘基文的特别外交顾问，他就甚至人都不断的在主张，他说怎么可以当你认为的最大的敌手中国大陆通通都在倡导和平的时候，你们还在这边讲我战争，我要给更多的武器，然后更好战。那这个在全世界的眼里就发现说，到底谁是支持和平，谁是支持战争的，岂不是不言可喻吗？好，我们先休息一下，广告之后马上回来。
好，波音又出事了。来看一下最新的消息，是美航180人的客机在起飞之前有爆胎的状况发生。那现在这个画面曝光了，根据社群媒体上面流传的影片飞机在跑道上面滑行期间呢，右侧的轮胎突然开始冒烟，那部分的轮胎残留在这个跑道上面。然后后来紧急车辆随即迅速的抵达现场救援那所幸机上的180名乘客还有机组人员都是安全的。平安的，没有任何的伤亡发生。那但是另一方面，大家在关注因为之前是讲说7月21是 deadline 在这个波音送到外太空的2位外太空就是到外太空的太空人他们现在还受困在太空站已经迈入了第29天。但是现在技术问题都还没有解决呀。那 NASA 跟波音表示，可能现在要等到8月中了。我不知道怎么是延长到可以到8月中。那时候本来说7月20几号就要赶快回来了，来不及了。但是他们讲说没有关系，我们现在粮食的补给、太空站都很充足。那现在这个太空员呢，也透过影像跟大家讲说我内心非常的相信这艘太空船会顺利的把我们送回地球，没有问题。是不是为了回家？太空人也只能这么说不然他要讲说我实在是太担心了。可能现在也只能对镜头表达信心了吧。那但是呢，我们看一下这个接二连三的又有好多跟美国相关的，比方盟友或者是欧洲又开始对于中国大陆开刀了。德国现在说要弃用这个华为跟中兴的部件参与 5G 网络的建设德国讲说已经跟大型的电信公司都达成协议了，要求他们在5年之内停止 5G 移动这种基础建设当中华为跟中兴通讯的关键部件是不可以使用的。那这是欧洲国家禁止中国大陆的公司参与关键电信设施的一个最新的举措。那林健这个中国大陆的外交部发言人讲说，希望德方能够独立做出符合自身利益的决定那另一方面，美国跟墨西哥现在也联手对于中国大陆开始开征这钢铝来征收一个新的关税大陆也是非常的生气回应就说这是在阻碍全球的贸易那但是呢，这是拜登最新宣布的，就说这部分在中国制造、墨西哥进口的金属要加征这些相关的关税避免有一种规避关税的可能性发生。但是呢，匈牙利就表态，他说他是反对向于中国大陆的电动车加税的不支持欧盟现在的保护主义跟市场限制措施。那匈牙利向欧盟竞争力委员会提出一份提案，来加快欧盟向电动汽车这个产业来转型就是你自己还是要强大起来，而不是都是用一种加税的方式来做限制。大陆商务部的发言人他说，其实应该欧盟你们这些国家应该要正视中国大陆的电动车的竞争优势并非来自于补贴，而是本身他们之前我们也有讲过嘛，他们自己市场非常的卷所以大家就要提出更好的这个性能跟产品，然后可能有更优惠的价格所以请基于事实跟规则合理而客观的来做一些判断。那我们来看一看现在美国呢，他们不断的有一个什么新的民调一直在讲说我们看了一下什么高收入国家大家都不喜欢中国大陆，大家都讨厌你们然后呢喜欢你们的都是那种什么中等的收入国家。然后我们就看了一下，我去调了他们原本这个皮尤的这个里面的调查的国家，那些所谓的高收入国家就是欧盟的那一些国家所以它本来就是跟美国站在一起的。那他们看到的媒体也都是跟着美国的这样的一个调性那当然会对于中国大陆有负面影响。那对于中国大陆有好的印象的一些国家，就是我们现在看到了南方国家什么的，他们当然都是对于中国大陆的观感是比较好的。所以这个民调跟现实感觉上面有点脱节了。那我们来看到现在网络上面流传一些蛮有意思的，就是每当美国一直在释放中国大陆很不好，然后多差中国威胁论的时候，却是越来越多的外国人要去中国大陆来体验，甚至有2个外国人美国人他们在北京三里屯见面聊天。我们来看看这是什么景象。刚才跟着美国的哥们儿就一直在聊天，但是觉得说英语没意思吧？就是我们就一直在说话，就是没有发现是为什么没有用英语说话呢？我觉得太奇怪了，来自纽约，咱们不是美国人吧？是不是美国人？这中国人，老北京人了。我是老太阳人，你是老北京人，我是老北京人，好。
可以。咱俩一直说的是中文，我觉得很自然，太搞笑发现了。了，哎，对，现在已经到 China Travel 到中文都讲得那么好了呀。那所以你看，还有外国网友发布影片说，中国真的是太危险了。危险在哪里呢？大街小巷的东西都好好吃哦，每次去一趟都吃了好多。我也同样遇到这种危险哦，我也是去都吃太多了。然后再来，还有这个 City 不 City 的闹区，竟然如此的安静，为什么呢？因为其实哦，他们有这个电动车非常的普及，所以我们来看一下这一段。A large intersection. You hear this? There's not a single engine sound. How is this possible? Everything is electric. Everything is electric, so totally silent traffic right now. Yeah, and also the amount of skyscrapers around is... Just the convenience of it all is really amazing. So, for example, where we're staying, it's incredibly easy to access. And like I said, it's so beautiful. 好，我们来问一下亮哥。这个波音哦，讲到波音，每个礼拜都讨论到波音，几乎都没有好消息。坦白讲，一个垄断全世界的品牌，如果每个礼拜都出问题啊，比如说英特尔的电脑，如果每个礼拜都有坏新闻，那不知道被人家丢到垃圾桶里面去了，就表示它没有竞争者嘛，它都是垄断的嘛。就是美国又不会故意去买空巴，不会啊，所以就是它垄断嘛，靠政府的力量在做生意嘛。那美国现在就吃大亏了嘛，就每天出门坐波音，大概只能够求没有死伤就好，就这样，就变成这样啊。平安回家就好。对啊，变成这样，然后落地的时候大家都要起立鼓掌，这样。逃过一劫。不，因为我听说得救了，我听说有很多人去以色列，他们有这个仪式啦，就说平安落地，他们就鼓掌。不，因为以色列以前常常被人家攻击嘛。我是说，现在坐波音大概能够平安落地，也要鼓掌这样。哎，我也有过一次，那时候我们回台湾，那我们是长荣的嘛，然后那时候真的是整个气象很差，哇，那个暴风雨啊。结果很成功的落地，所有的旅客都为我们击掌鼓掌，你就知道我们的技术有多好，飞机有多好。哎，这不一样哦。另外，我觉得科技战跟贸易战哦，现在你不能够从一个事件就直接断就是这样了，你可能要看一段时间才知道是不是这样。因为有时候都是某个政治力量在讲话啦，比如说德国这个真的是定案吗？你明年就不在了。那个最反中的绿党可能就不在政府里面了，所以到时候会不会有变化？因为基民党可能会执政哦。那基民党跟大陆的关系是比较好的，所以我坦白说啊，你看他用的词啊，5年内，你为什么不说今年呢？有个弹性。不，因为这个钱很大，这个钱很大，就是他如果真的要换，事实上我有看过一个统计啦，在德国5G 的部分，目前中国的占比就是华为啦，接近50%，所以你如果要换，那有一些地方要换是非常麻烦的，就是火车站，德国有多少火车站？他如果真的要换，那个是牵一发动全身，就要全换啊，那全换就是一大笔钱啊，所以我觉得这个可能要再观察一下啦，就是我们最近会在欧洲听到很多这种讯息，一下这样，一下又退回来，那就表示中国跟欧洲各国还在里面博弈当中嘛。我也会开我的条件，那要怎么样这样？好，来请教赖老师。我觉得波音真的应该要置之死地而后生了哈，因为 C919它目前来讲，越来越多的国家在开始探寻了啊，就是 C919的一个情况。那中国大陆如果说它的订单接得够多的话，预备订单如果够多，它的生产线它就会铺开了。那这个就是未来最强大的一个竞争力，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呢，那也就是这个空巴目前的生产已经到饱和了。那除非空巴说，哎，我看起来你这个波音真的不行了，我赶快扩充生产线，覆盖更多的这个市场。那这样的话，这个波音那就可能就真的是瓦解了。那目前来讲，波音的美国的政府他愿意补贴，愿意支持，而且还愿意一直用政治力来帮波音去拿订单。可是波音的订单是越来越小，所以我才会说波音要置之死地而后生，就是说你要预备再赔个5年10年。
然后在这段时间内，赶快全面性的清理过去曾经用过的这种不好的零料件。那么该更换的要更换，要承认当初通常置之死地，大部分都死了，因为他已经生不了了，他已经接近要死了。因为现在我们所知道的，确实是有越来越多国家在询问 C919 了。因为大家还是需要这种单通道的科技，它是支线科技很重要的。那等到中国大陆，那么 C919 铺货了以后，那 C929开始出来了，那情况我觉得就不一样了啊。那我们当然也希望三分天下的局面，那么对所有的航空公司都是好嘛。过去就是就波音跟空巴两个1对1的比，我觉得这个对全世界并不好。但是如果是三分天下，对大家都好。那中国大陆也会利用这段时间让自己更加的强大。德国的绿党真的是，德国的绿党真的是太伤害德国人了啊！因为德国我们都知道，德国在4G 5G 是慢了，那他现在要赶快跟上去的时候，他必须要在最经济效益最好的情形下叠上去。结果他采用政治力啊去干涉他的商业发展。不过跟各位报告最新的一个消息。中国的6G 是在4G、5G 的基础上，透过人工智能的融合，那么直接升级到6G， 也就是说，用你的原来的设备，然后直接把人工智能融合进去以后，就发展到6G， 已经在全世界第一个国家进入实验场了，也开始在实验了。所以在一段时间以后，中国的6G 就成熟了。就铺出来了，领先于全世界。而你德国这个时候正把中国的华为跟中兴拆掉，你怎么办？你根本就跟不上。所以我觉得，果然，如果德国在换届政府了以后，绿党下台，那我觉得德国还有一救，这是第一个。但是问题就在于，如果你还没换届之前，你真的对于中兴跟华为下这个重手的话，中国大陆也一定会报复。我觉得不报复是不可能的。所以我觉得对德国来说的话，要报复德国的太多了，因为德国跟中国大陆的贸易密切度实在是太高了。我个人认为德国是不应该这样做。最后一个，皮尤一直在丑化中国大陆，我觉得这个效果越来越差。他的民调永远都在丑化中国大陆，我高度怀疑他是政府资助的一个机构，我高度怀疑啊。好，来问永平姐。刚才我们看到一个影片哦，就是有一些这个老外啊到中国大陆去呢，哇，发现说怎么那么都没有声音哦，一个大城市，然后大家就全部都电车，觉得非常的惊讶哦。事实上呢，他们很可能是头1、2次去中国大陆的人。大陆的清净能源、高科技电动车这些部分呢，它真正的动机还不是要卖给全世界车子，它真正的动机是什么？如果是过去10几年都有持续去中国大陆的人啊，譬如说像我最大的惊讶是什么？疫情这4、5年过后，我去中国大陆呢，整个蓝天白云出现了，对不对？大家记不记得10年前我们整天在讨论说这个北京雾霾多严重，上海雾霾多严重，像我过敏体质去这样子，简直是完全打喷嚏打到不行。现在我跟你讲，它的整个空气品质变相当好。然后呢，整个疫情期间呢，那个长江那个沿岸的整个水干净的、清净的，那个把破烂的一些烧煤的很肮脏的污染的工厂呢，全部都把它淘汰掉了。整个现在长江的沿岸也变得非常的干净漂亮，而且很清水。我要讲的就是说，中国大陆它全力的发展这些部分，给它的高科技带来了新的地球永续的一种新的产业的动能以外，它也救了它自己国内的环境。欢迎收看《新闻大白话》，我是主持人翟轩，马上欢迎一下这个阶段加入我们讨论来宾，耶鲁政治学博士郭正亮，大家平安。前台北市副市长李永平，翟轩好，大家好。国际事务专家赖岳谦。主持人好，观众朋友大家好。好，我们来看一看呢，因为郑文灿的事件的确
可能会直接影响到两岸未来的一个相处方式哦。因为原本郑文灿上任的时候，很多各界都在讲说，是不是代表着一个知中派或者是温和派，代表民进党释放出来一个讯息？结果上任1个月的时间，现在郑文灿拜拜了，那谁来接这个海基会呢？我们来看一下罗文嘉的讲法哦，他说呢，海基会很成熟啊，他可以自己成熟的运作，目前运作都正常，所以呢，接任人选还在等陆委会的指示。那罗文嘉因为现在是这个副董事长兼秘书长嘛，那郑文灿才接了海基会1个月，马上就有这样的一个变动哦，让大家觉得说会不会也间接的影响到两岸呢？那再来看一下，现在大陆的一些官员来到台北参加今天开始的这个夏季旅展，从7月12到15号，举行我们这个夏季旅展也非常难得，就是可能在过去这段时间这个两岸在民间来说的话，还是有透露出一些这个交流的曙光所以这一次呢，包含了重庆的12个省市总共有155人来台参展，那其中的29人是公职107人是旅游业者。陆委会那时候也是讲说乐见两岸有序的交流。那还有李奇岳也有曝露这个就是有提过这件事情啊。之前不是胡歌来台湾吗？那时候很多人看《繁花》也很期待胡歌来嘛，那他就去问了郑文灿说，胡歌是不是真的能够来？在送件的过程当中遇到了郑文灿那他就问他说签证会不会下来？郑文灿说会啦会啦。所以看起来郑文灿是比较就是有在推进这个两岸民间的一些交流的那但是呢，这一次收押，因为这个涉贪遭押我们看到萧旭成讲，这是赖清德一石三鸟宣示两岸路线的一个方式嘛。因为赖清德上任之后，蔡英文时期的这些检调系统都被他换掉了，那就表示赖是要办案嘛。赖要让郑文灿落马有3个原因，第一个呢是要打击党内的劲敌，第二是要震慑蔡英文，第三是要宣示两岸路线。特别是这个两岸路线就是赖清德他坚定的想法就是不要两岸交流，所以上任之后就不提这个两岸关系条例，就连美国爸爸特使 AIT 新处长古立言拜会时候讲到的一中政策，总统府都可以不甩只字不提把这个一中给隐藏掉，那就表示他是心里面绝对不接受一中，没有两岸路线，只有两国路线，这是非常危险的一个讯号就连这个郑文灿的换调到现在，他们现在没有新任的人选，看起来这个两岸关系的温和路线恐怕是要终结了。那另一方面来看看这个最新的消息中国大陆的海警船7月首次编队来到了金门的水域海巡1对1的监控。我们来看看相关的画面海巡署昨天凌晨6点呢，在监侦这个金门海南面的海域有4艘大陆的海警船，同时接近了4处，就是我们原本的这样的一个禁限水域的线那所以金马澎分署立刻调度4艘巡防艇全程应对。那这也是这个中国大陆海警船7月首次编队以来呢，这个巡防艇立即趋前采取1对1的进行监控。但是呢，中国大陆还有另外一个动作，就是他们的下金大桥，我们称作金厦大桥他们开始有所动作了。同样也有画面这1.45万吨的定海神针已经入海了。现在中国大陆基建狂魔又上新首个这个锚定沉井成功的着床，他们已经开始相关的动作了。因为很多人都在讲说，中国大陆要把这个下金大桥也好，或者是金台铁路也是他们未来的一个愿景这个2035要一路从北京这样子开，就是一条路开到了台北。那是不是真的已经开始一步步在推进这些事情了呢？那另外看看中日双方的互呛，因为他们为着现在钓鱼台到底是谁的领海，当然日方有日方的这个讲法啦，我们可能不以为然就是了。那但是陆方也是觉得说，这也算是我们这个台湾也是中国大陆的这个海域嘛。那所以呢，大陆的海警局就是7月10号的时候，他说3家玩渔船跟速艘的巡视船非法进入到中国钓鱼台群岛的海域，大陆的海警舰艇呢就依法对其采取必要的管控措施，并且警告驱离。那这已经是连续203天现身在钓鱼台海域，这也算是一个目前为止最长的记录。那再来看一下日本的海上自卫队
也反过来开到了中国大陆的领海航行。日本的护卫队梁月号在7月4号一度驶入到了浙江12里的范围之内哦。那中方的船只一度驱赶呢，还质疑这个日方也是蓄意来挑衅吗？怎么会开进这么近的距离呢？那北京甚至要求说要彻查，日方回应说啊，这个是技术性的失误。那这恐怕也会变成新一波的双方的一个交锋哦。再来看看这个太平洋现在变成了一个练兵场嘛，4艘中方的这个军舰出现在阿拉斯加的外海。美国的海岸防卫队10号的时候表示说，巡逻舰这个金波号在这个白令海例行巡逻的时候，发现了4艘中国大陆的这个军舰正在穿越公海，但是位于美国专属的经济区域内。中国大陆的军舰呢，并且宣称这是航行自由的行动哦。与此同时，环太军演与中俄海军的联合巡逻也在关岛地区展开，使得太平洋变成了练兵场，对抗意味十足。这其实也差不多啦，因为美国经过了这个台湾海峡的时候，也说这是航行自由啊，所以就是中国大陆也开始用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嘛。那我们来问一下亮哥，亮哥怎么看？我们现在两岸不能再有温和路线的希望了吗？其实郑文灿是一个到任何位置都希望做事的人啊，所以他6月初接的海基会，据我了解啦，他事实上知道这个正式的管道没有办法嘛，就两会之间没有办法，所以他就希望透过旅游啦，透过宗教的交流，那他就开始拜访中部的一些人士啊，这个主要是指宗教交流的部分。那我不知道这个拜访的动作是不是也犯忌讳了，因为传出很多事情啊，也包括那个胡歌入境，那他好像有协助啊，那后来海基会还发新闻稿拒绝，对不对？否认啊，所以我觉得他主动积极在创造一些两岸的交流的可能性啊，那可能这个赖清德并不以为然。那比如说拜访宗教界人士，更引发了敏感，因为宗教界本身也是一种政治能量啊，所以我们就后来看到，包括那个梁文杰啊，后来不是叫什么妈祖统战、关帝爷统战，对啊，然后那个沈伯洋也开始在讲什么那个一样啊，什么红色渗透啦、宗教等等啊，就。我觉得这个突然有那样的讯息，就意味着，因为赖清德不好自己出手啊，那就让像梁文杰啊等等人来出手啊。可是你看到梁文杰后来也撞到墙啊，因为邱水正后来不是出来修正，对，两岸就是两岸，对，那他后来也改口，那后来又包括 AIT 的处长去拜会赖清德的时候，又把那个一中政策给亮出来啊。然后总统府的新闻稿竟然把它删掉，我觉得这里已经意味着台湾内部真的是有一些不一样的思维啊。然后赖清德的作为，事实上连美国都认为过度了啦，那美国当然是在郑文灿事件这个发生之后才出了声音啦，那我觉得郑文灿之前做了一些努力了，那基本上赖清德。我认为并不乐见了，那当然这个跟他的桃园的弊案表面上看起来是两件事啦，可是可能就让他会有一些政治上的动作，比如说他跟林俊宪在外面走动，他就出来突然之间要开记者，要面对记者讲话嘛，而且那一天在现场的摄影机只有民视，对，其他电视公司都不在，我觉得那个非常刻意了，那也包括这个卓荣泰公开讲这个办下去就没有上限那包括民进党的联政会也在这个羁押庭开会之前表达羁押之后立刻停权3年，我觉得这个你说不是政治动作，这个没有人相信这个当然司法归司法啦，可是这个总统、行政院长。都在表达他的政治意志嘛，那后来就这个他果然就被羁押了那这个当然会有外溢的效果了，因为他可以说是两岸
交流派的民进党内的一个代表，所以我觉得会在一定的时间内，民进党这种声音就会变得比较小，都变抗中派，或者不讲话，或者不讲话，就没有人会去积极推动了啦。比如说罗文嘉，你敢推吗？罗文嘉可能也想要接董事长啊，那这个时候最好不要惹事吧。那吴峰山本来赖清德的意中的人选，看到这样的态势，他会愿意接吗？我觉得这个氛围已经开了啊。本来吴峰山6月初可能是赖清德的第一人选，那个时候的态势还没有这么恶化，那现在已经相当恶化了。所以我是认为两岸真的看起来，至少在今年内，我认为相当不妙了。好，来请教永平姐。就是关于刚才亮哥讲那个郑文灿哦，就是胡歌那一段哈，我有遇到就是负责把胡歌邀请来的台湾的主办方哦，那么他们确实有这个私下有说明，确实是跟郑文灿的协助有关系。好，那但是我们要怎么样观察这个两岸交流的事情呢？本来在于赖清德讲话那么硬啊，特别是现在看起来难听话呢，他都派那个梁文杰，就是新潮流系培养的，现在在陆委会当副主委，都派这个梁文杰出来做黑脸。可是相对的呢，你又会看到说两岸的一些人士来台啊，现在我们看到的是夏季旅展来台呢，中国大陆来了一大堆的访问团，还包含官员，他并没有挡哦。其实在刚刚过去的6月底的周末桃园办了一个两岸电影节大陆也是前广电总局下来的就是官员，但是他现在已经没有在广电总局的岗位，他移到另外一个表面是民间身份，可是背后也有一点官方色彩的部分。他带团来呢，也是几十个大陆的人通通都没有挡。那这个说明什么呢？这个说明说，民进党的人还是可以继续做这些交流的行动，还是可以开放，还是可以欢迎，不管是旅展或者是影展等等。但是透过郑文灿不行。好，那这样子的话，是不是针对性很强？这是第一个。那第二个那个萧旭岑评论。就是说郑文灿这个事件我觉得他的3点里头呢，基本上我是认同的。可是我对于古立言的被消音这个问题我觉得他的后续影响力呢，比两岸的上层关系要更坏往更负面的方向走呢，影响更深远。因为很简单，很多人现在在解读为郑文灿这个事件呢，大家看到背后都有那个英赖之争、蔡赖之争就是蔡英文跟赖清德之争的延长版的这种感觉大家也慢慢看到英系还有一些其他的人现在看起来都有点剉咧蛋。好，那这种状况底下呢，赖清德他反对蔡英文呢，除了说派系的问题，还有他愤怒于蔡英文挟美国来控制他包含之前干预他的人事等等的，所以他对古立言这个一中消音呢，其实也有对美国人不爽的这种表达。可是问题是，美国就像刚才翟轩讲的，美国是他的爸爸，美国是民进党的爸爸，他们真的敢对美国人做这些事吗？那不会有后果吗？逆子。我认为赖清德在赌什么？原来如此，他在赌说现在是拜登的，是美国人的爷爷，他拜登的民主党民主党快要不行了，他在赌说川普上来呢，会不会就愿意支持他更强硬？可是川普是一个更不可预测的家伙。好，来问赖老师。不过我对一些关系有点混乱因为美国是民进党的爸爸。赖清德是美国的阿公，所以理论上讲，赖清德就是民进党的祖父，阿公的爸爸，阿公的爸爸。你这讲法害死他了，他就是祖父了所以赖清德天大地大，天大地大，赖清德最大。我想，如果以伦常的关系来讲，这个比较合理没有9·2共识，陆委会要跟大陆、跟国台办要有
对口，不可能的事情。所以你即使陆委会你用硬的、用软的、用各种办法，你只要没有9·2共识，什么都别想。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基本的逻辑啊。所以你赖清德也好，民进党也好，你要怎么玩都没有用，没有9·2共识，什么都别想谈。那海基会的功能呢？海基会的功能就变成只是说挡跟不挡而已，阻止跟不阻止而已。也就是说，大陆主动的要跟台湾，或者台湾的社群、民众、宗教团体要主动的要跟大陆交流，那你海基会你挡跟不挡，你阻止跟不阻止，那就涉及到你要不要得罪台湾人，你要不要违背台湾人的民意，就这样的态度而已嘛。那你要违背台湾人的民意，例如说我们今天妈祖要回去梅州啊，然后你挡跟不挡？我觉得那就是你要不要得罪我们整个中部，整个我们的宗教的体系，然后我们的电影节或是两岸的文化交流，你挡跟不挡？观光旅游你挡跟不挡？我想海基会你只能扮演这个角色，挡跟不挡啊。那你不挡你就开嘛，开了以后你不挡有没有经过陆委会的同意？有没有经过赖清德的同意？如果他不同意你还开，那是不是你就挑战赖清德的权威？我想这个就是内部的一个问题。不过我在这边劝这个管碧玲啊，目前来讲你想摆出一个阵势，就是说1对1跟大陆的海警1对1，你要去看看日本的案例啊。日本当初他对于中国大陆的解放军的战机啊，他当初说你来一架我就赶掉你一架，我用2对1。结果呢，解放军一下子来了10几架，日本就投降了。后来日本连1对1也不敢玩了换言之，也就是说，基本上来讲解放军的海警船，它的总量是全世界最多的。那你今天你管碧玲，你海巡署，你要跟大陆玩1对1的话，那我觉得你玩不起的啦。我要唱衰了，因为你民进党的台独，你比日本的海上保安厅或者海上自卫队，你比他还弱嘛？不然的话，你民进党跳出来跟我说，你比日本强。日本是你的哥哥，你这个做老弟的，你敢说你日本我比你强吗？你绝对不敢嘛。那日本都弱于中国大陆的，你怎么可能强于中国大陆？所以我觉得真的是没有必要玩这个1对1的这个游戏。钓鱼岛这个部分，其实中国大陆已经掌控有话语权了，而且是完全掌控的。您还记不记得过去中国大陆只要海警船或者中国大陆船舰进入钓鱼岛，日本就是说你侵犯我们，要把你驱离，然后就一而再再而三。可是你看，经过这么长的一段时间以来，现状完全被改变了。现状是中国大陆是驱赶日本的渔船跟海上保安厅现在是中国大陆驱赶所以整个钓鱼岛的这个行政管辖权已经掌握在大陆手中了。我觉得日本的海上自卫队这一次犯了一个错他今天如果没有进入领海的这一艘船，如果没有给中国大陆一个合理的，而且可以解释得通的一个交代，日本你改变现状了，坦白说，这个现状就麻烦了。为什么？未来中国大陆礼尚往来，谁规定说我只能一艘船进入你的领海？未来中国大陆搞不好是一个舰队直接进入日本的领海，然后也不需要跟你交代，然后就告诉你说技术故障，一整个舰队就进去。我觉得日本你是比较蠢你玩这个把戏，玩这个游戏你玩不过的。然后如果中俄之间的联合舰队直接进入日本的领海呢？技术故障，你日本怎么处理？一起去绕。对，刚刚传出日本自卫队海上幕僚长被撤换，那是另外一个事情。OK， 他们涉及贪渎案，还涉及用职权骚扰案，本身都不太平静了。我们先休息一下，广告之后马上回来。所以